这个辣椒的瘦肉啊，特别好吃，一股辣香味，真香。朋友们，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啊！昨天是在这个湛江铺头区的中国移动这个大楼这边休息的，这边有一个九合一院。现在已经到了下午2点了。今天上午是个多云的天气吧，就是发了一点电，现在那个电差不多发满啊。我现在准备走了，今天准备到这个吴川市的吴阳镇，因为有几个快递寄到那边去了，现在去拿快递。昨天在这个地方露营挺好的，因为这个路还没有完全开通，很少有车子经过。然后我在这边露营，没有一个人打扰啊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出发吧。这个旁边就是移动公司，这个旁边有一个湛江九合一院，这个医院专门是搞那个不孕不育的，就是那种辅助生孩子的吧。我今天进入商务链接，看到里面啊，很多人在那里就是就医啊，就是说有这个生孩子需求的人还是挺多的，就是很多人不孕不育。右转。今天还是挺凉快的啊。这里离那个吴阳镇有30多公里，今天我就准备开到吴阳镇，拿了快递之后，然后开到海边去露个营。吴阳镇那边有个海边，这个旁边全部是建的商品房，上面的广告是6000一平方。你看这边也建了很多房子，而且都是很高的房子，40-50层的全部是。这个应该是228国道啊，373省道跟228国道重叠的。环卫工你看都勤劳，还扫马路上的灰尘。前面这个老头乐开的也挺快的啊，比这些大货车开的还快。吴川界已经到了吴川界了，过了湛江，现在到吴川界了。你看这就是广东农村建的房子啊，就是框架没钱装修了。这就是你们口中的别墅，说这样的房子以后回来养老，那怎么养老？门窗都没装。这个下面全部是种的辣椒。全国文明村唐基村，哇，这个村还挺大的啊！你看都有建10层房子的。现在农村很多人呢，把那个房子建得很大。这个村子你看还有公寓，一个村子还有农贸市场，说明这个地方有特色产业。这个吴川的人啊，他们喜欢回家建房子，很多人在这个村子里面呢，建了几百万、上千万的房子，他们有回家建房子的那个执念。就是怎么改都改不过来，他只要有钱就回家建房子，哪怕那个房子住不了，他也回家建。你看前面那个框架，那个人也是准备建大房子，最后没钱建了，框架在这里。他这个房子根本不会回来住的，他就是回来啊建个面子看的。在这个村子里面，又没产业又没商业，你回来建这么大有什么用呢？他就是非要建，这个钱就扔水里面他也建，这就是他们的执念。五菱哥这个车牌都没有，这个50个啊，他是买了2手车，上面挂了临时车牌。顶龙湾国际海洋度假区，吉兆湾。第2出口，驶出环岛，进入228国道。这是你们天天跟我讲，一到吴川来看看，我现在到吴川来了，就是有一些建的好房子，但是很多也是普通房子，不是说家家都是别墅。是有建得好的，像这个建得好的啊，但是也有很多是普通的。不是让我在吴川看吗？我现在来吴川看了，这些是好房子吗？这就是吴川农村的房子，你看还有很多框架，也很多没钱装修的，并不像你们说的家家都是有钱人，家家建别墅，建别墅的有，比例也不高，而且那些有钱的都故意建到这个路边来了。综合市场，在这边接点水吧，看看。这个就是吴川市的农村啊，吴阳镇这边的湛江最美旅游风景道，吴川建江大坝滨海旅游区，这就是你们说的这个吴川人家喜欢回家建房子的地方啊。这就是他们村子的房子，你们说个个都是别墅，我今天特意来看了，并不是家家都是别墅啊，而且很多也没装修。你看这个房子建的跟别墅，那里面是空的，看到没有？还有你看毛坯的，也有没钱建的。并不像你们说的家家都有钱，个个都是别墅。卖鱼，这边离海边比较近啊，这种是实打实的给你们看吧。
你们说吴川人喜欢回家盖房子，你看这个人回家盖房子是盖了5、6层，但是没钱装修。吴阳镇桥头村委会谢村小组，你看这个有钱的盖的富丽堂皇的，是有钱的盖的富丽堂皇，但是更多的是没钱的。100个里面就那么1、2家有钱，大部分都是这样的2、3层的，还有很多就是外墙都没搞的，就是里面空空的。有钱的都在建房子，建很好的房子，但是大部分是没钱的，也有很多建着又没钱了，就是破产了。他开始以为自己有钱，或者呢一直能挣到钱，后面把框架建起来之后又没钱了。就是这个建好之后，他家里没这么多人住，就是建个样子在这里。这种是实打实的，没有吹牛的吧？这个地方离那个吴阳镇已经很近了。你看这个旁边就是他们两边建的房子，有建的好的我承认，但是很多也是建的普通的。快递，在这里停下看看。这是吴阳镇的街上啊，这里还建了很高的商品房，30几层啊。这是吴阳卫生院。吴川城里，这是吴阳镇。吴阳镇位于湛江市吴川市南部，地处建江出海口，东南滨南海，是粤西历史悠久的千年古镇。2005年获评中国历史文化名镇。全镇总面积 81.6 平方千米，总人口约10万。自隋开皇年间至民国，这里长期为吴川县治，是吴川政治文化中心，有吴川文脉出吴阳之誉。人文底蕴，状元故里，清代粤西唯一状元林兆堂故乡，明清出18位进士，50多位举人，古迹荟萃，存南宋吉普亭，元代吴川学宫，明双峰塔，古城永和门，清状元故居等。吴川8景，6景在吴阳，非遗丰富，拥吴川飘色、泥塑、花桥等国家级非遗。自然与旅游，滨海风光，18公里吴阳金海岸，沙质细软，海景壮阔，文旅融合，以状元文化加滨海旅游为核心，打造哈岭村10里荷塘、古水道廊道等景点。霞街状元故里，粤西千年文化村。这里是状元故里，状元林兆堂家训，这里还出了状元，出了一位状元，然后就搞了个旅游景点。今天拿了个快递啊，拿得好烦，因为这个镇上的快递啊，就是每个快递一个网点，相隔还挺远的，搞得我走了很多路。因为我第一次来这里，我又不太熟悉。刚刚我在这里买了一个菠萝吧，6块钱一个，等一下晚上吃了。这个是他们街上的一条街道。这个镇上是不允许瞎停的，就这个旁边不允许停的，停了他就拍照，他拍照以后就给你发信息。因为我刚刚看到这个上面标记，你看都是那种拍照的，你看。那个全部是违停的，他这个镇上不允许瞎停的，就是路边不允许停。理发，儿童12，成人19。现在我到海边去，今天准备在海边露营。这就是他们镇上的两边的自建房，有建得好的，也有毛坯的，或者还有建1层的，还有地基那个是老房子的或者长草的也有。你看，还有这种一般的人啊，建2层没钱建了。这个旁边可以停车，我先在前面看一下，这个2边都可以停车，看看能不能看到海滩。绕环岛直行。驶出环岛，随后到达目的地。即将到达目的地。这个旁边可以停车。在这个旁边停着，已经到海边了，看看这个海怎么样。这个旁边有很多停车位，免费停的，我的车子就在这里。前面就是那个吴阳镇，这个下面这个海很浅，就是全部是那种滩涂啊，就是那种细软的沙啊。还有人车子开到那个下面去，不怕陷吗？
这个滩涂是很平的，没人游泳。其实今天挺热的啊，这么热都没人游泳，就人在沙滩上走一走。这个镇离这个海滩只有2-3公里，还是非常近的，没什么游客。这么热的天呢，都没人到这个海边来游泳，也是奇了怪啊。你看这个摊位，本来人家都是经营的，也许只做早餐吧，但是早餐这里更没人了。这时候不做更没做。金海岸酒馆，这里还是金海岸，就是吴川市吴阳镇的金海岸。洗手脚每人1元，冲凉每人3元。这个地方也是花钱冲凉。这个前面就是大海，那个海不适合游泳啊，太浅了。然后这个旁边有一块荒地啊，等一会儿我把车开到这边来露营了。这边有个牧羊城滋补烧烤，已经关门了，开不下去了。这个旁边也可以露营。那个旁边还有一个人建了10几层的房子，没有建好，只是建个框架，还没装修。像现在夏天到了，很多蚊子、苍蝇呢。像晚上有的时候外面挺凉快的，但是车子里面你把这个门一关上就很闷，所以我买了这个纱窗，就是纱帘吧，就是中门跟这个尾门的。然后因为这个没有配套的啊，我没有买这个特定车型的，定制的话很贵，我就买几个夹子固定一下吧。看看这个夹子能不能很好的固定啊？我还以为很小，结果这个夹子很大啊。刚刚还买了一个菠萝，这个是菠萝啊，不是凤梨啊，6块钱一个，等一会儿晚上吃了，先试试看看有没有用。它里面也是有吸铁石的，但是吸的不是很牢，怕它吸不住，然后用个夹子给它夹住。可以啊，这样在里面睡，它就通风透气，蚊子就进不去了。然后搞了2个，这是尾门一个，中门一个。可以啊，这样就能防蚊了。已经5点多了，现在准备做饭吃了。这个饭已经做好了，现在只要做菜就行了啊。切了一点包菜啊，也不要多，一点点就够了。然后把这个菠萝也洗一下吧。这个菠萝6块钱一个。这个竹笋，先把这个菠萝切一下。在海南临高角那个地方是最便宜的，那里一般像那个大的凤梨啊，那边都是卖10块钱4个，还有卖1块钱的时候。先把这个心吃了。这个好贵啊，我感觉比昨天那个哈密瓜还贵。把我们这个包菜切一下。这个笋呢太粗糙了啊，它是用机器切的，不是人工切的，还要给它改一下刀。这个竹笋也是我第一次买，也不知道是咋样的。这个3块钱。这个笋其实没多少啊，它是用水浸着的。搞了10个小米辣。
切点腊肉啊，把这个腊肉洗一下。腊肉切一下，切成薄片。肉切好了，炒菜了。先把这个腊的肥肉部分给它放进来煸炒一下。倒点油，给它煸出油，煸出香味，炸至两面金黄。再把瘦肉放进去，把我们的小米辣放进去，炒出香辣味。再把白菜、参放进去。用酱油，放一点盐。那个腊肉里面有盐，少放一点盐，再放一点味精。非常美味的腊肉炒竹笋和包菜。吃饭了啊！今天又是吃美味了，腊肉炒竹笋和包菜啊。大口吃菜，大口吃饭。腊肉，辣香味十足啊。这个竹笋可以啊。都是那种清脆的，没有老根。今天这个菜啊，腊肉大概10块钱，竹笋是3块，这个包菜1块钱。这个一个菠萝6块钱，我觉得有点贵啊。关键这个菠萝刚刚我吃了，还是有点酸。吃腊肉了，这个腊肉的瘦肉啊，特别好吃，一股辣香味，真香。竹笋、包菜、大米饭、腊肉、竹笋、包菜，一口吃，腊肉和竹笋。这个腊肉厚薄刚刚好，这个是特别下饭的，香辣型的。我放了10个小米辣，终于吃完了。再吃点这个菠萝吧，这个是菠萝啊，挖了眼的。这个很酸，吃着感觉是甜的，但是过一会儿就好酸。室温菠萝，波罗的海的菠萝。海南那边的凤梨是3块钱1斤，有的是按个卖的，有的是按斤卖的。这边我看他们凤梨卖6块钱1斤，这个菠萝
卖5块钱一克，10块钱2个，削好的6块钱一克。